虽然已经真感谢，多情换无情，拢是天注定，痴情的人心愈痛。闪失的灯光，无聊的情歌，追梦的人软心肝。饮酒笑嗨嗨，哪有感情线？酒托那煞随人搬。饮好茶，暂时较快活，互相安慰来作伴。一杯搁饮好茶，唔通伤孤单，斗阵来唱这一首歌。闪失的灯光，无聊的情歌，追梦的人软心肝。饮酒笑嗨嗨，哪有感情线？酒托那煞随。人伴，饮酒笑嗨嗨，哪有感情线？酒托那煞随人伴。你好，请问蔡文勇先生是咪住伫遮？哦，我来用哦。啊，对啦对啦，啊来来来，遮坐啦来遮坐啦。啊，伊会坐啦，伊会坐。来，您坐地啦。啊，你车有啥代志啊？哈，是安尼啦，我姓黄啦。啊，前几工啊，弄到陈林的，就是我啦。这住址是警察局给我的。是啊，就是你哦、喔。哎、欸，你足优秀的，你足优秀的呢。啊，你是安那人格弄到我来做你走啊？你有够无天良的呢，你啊！这位太太，我今日来这吼，想要跟伊见一下面，啊，是不是会当麻烦？哎哎哎，啊！你这个人嘛足奇怪呢，答应也不是住在阮家啦，啊！你来这找人，啊！无你什么意思啊？我无别项意思啦，我是想讲吼，来当你甲分一下室内啦。啊！你实在真奇呢，啊！你共弄到时，你唔共下室内，啊！即摆已经代志过去，你才共下室内啊？陈太太，我知影啦，所有代志拢是我唔对，我会负责所有赔偿的责任。拜托的，我甲伊见一下面好无？赔偿哦，哼！啊，你若要赔偿，啊，你就去派出所啊，啊，去遐处理就好啊，啊，去遐和解嘛。啊，你啥找到对阮家来？那安尼，蔡先生讲对的，我一寡代志想要甲请教一下。阮哪样哦？无对的啦。啊，你若有代志哦，你直接对我讲就好啦。好、哦，是安尼啦。警察先生甲我讲，陈林小姐伊是对大陆偷渡过来。啊，因为这阵仔吼，蔡先生拢甲伊做伙，啊，我是想讲要甲请教一下，这个陈小姐伊身做啥物模样？啊，伫大陆是住喺倒位？啊，因厝内敢有啥物其他的亲人？啊，是讲你遮有伊的相片无？会当借我看一下？啊，是讲……哎哎哎，你这人足奇怪呢，人是去互你弄着呢，啊，你了解遐济要创啥？无啦，我都放弃啦。好、哦，我咧看毋是哦。啊，是毋是警方专工派你来遮，要探听我陈勇是毋是住伫我遮，是无？哎，唔是啊，唔是啊，你唔通误会啦，唔是。你卖住咧搞误会啦，会啦，我无时间住才甲你换水饮啦，转去啦。拜。啊，卖搁住拜托啦，我拜托你啦，你妈多烦啦。拜托，拜托，放心啦。尹总经理，你来来阮家。刘小姐。想袂到，弄到陈林的人竟然是你。我家己嘛唔知影，若不是警察来找我，我根本都唔知讲吼，我去弄到人啊。这嘛无怪啊，我听阮阿姑讲，陈林是去予你吓惊着，才会跋倒。既然你唔是直接弄到伊，你当然嘛唔知影。哦，对了，刘小姐，爱麻烦你吼，替我甲恁阿母，还佮恁阿姑解释一下，我是真有诚意。你去甲陈小姐当面问一下实力啊，请伊唔通误会。这你放心啦，阮妈吼是因为甲你无熟识，才会误会你。我拄则已经甲伊讲过啊，讲你是阮公司的客户，伊应该袂怀疑啊。那安尼是毋是会当安排我甲陈小姐见一下面？吴总经理，敢讲你唔知影陈玲已经带囡仔逃走啊？这我知影啦。那安尼，你哪会阁去阮家找伊？林小姐，我讲一句话，你唔通生气。我是认为讲，
恁家的人知影大小姐现在人伫个倒位？吴总经理，恁哪会有这种想法？这真简单嘛，大小姐的人伫个台湾，除了恁家的人以外，根本都无人会收留伊。伊佫传个囡仔伫个，假使讲恁家的人若无甲安抚，他也是要走伊倒去。吴总经理，这是犯法的代志。假使讲你若是无证据，话是袂用个乌白讲的呢。陈小姐，你唔通误会啦。我即摆吼，唔是替警方要来追究这件代志，只是讲，啊，拄我家己安尼咧想，而且走去恁家，想讲吼，要甲陈小姐见一下面，无其他的意思啦。吴总经理，我敢袂用个问你一件代志。你问啊。是安怎？你一直要甲陈琳见面？哦，我弄到伊，佮害因囝脑震荡。我本来就应该当面甲摕一个实例嘛。照你讲起来，你是肇事者，啊，即马受害者就已经失踪去啊。你应该省一条麻烦，是安怎？你一定要甲伊见面的。啊，嘉宾。给你隔壁来，来，一千，来，谢谢。吴总经理，你哪会当外讲话？陈小姐，咱做人吼，总是爱对家己良心会得过嘛，啊，总袂用讲，啊，伊若无计较啊，咱就当作讲，这件代志都毋捌发生过。你讲安尼嘛对啦，陈小姐，假使讲吼，我若无法度当面甲陈小姐回一下信的，我真想影良心不安，是毋是当请你安排一下，我甲陈小姐见一下面？吴总经理，坦白甲你讲，我甲阮男朋友嘛咧怀疑小阿姑甲陈玲玲藏起来，若无安尼好啊啦，假使若是有机会吼，我再去劝阮阿姑，看下伊会当带陈玲来甲你见面。感謝你。媽，我回來了。哎，阿秋萍去洗洗咧，湯好好吃飯吼。好啊。去吃饭，我有代志出来一下哈。哦。妈，我唔是要吃饭啊，你要去倒啊，妈。好啦好啦，别休啦，免得锁回来了。嘿，阿姑啊。嗯。阿妈是要去倒位？就要吃饭啊，搁要出去。要挂饭去给陈玲姐啦。挂饭去给陈小姐吃。嗯。阿姑，听你安尼讲，恁已经找到陈小姐哦，啊，伊人即马伫倒。我跟你讲坦白的啦。陈琳吼是恁母后甲藏起来啦，啊恁母后无要讲，我哪知影伊藏在倒位？阿姑，妈伊安尼做是害死阿仔呢。哎，害死阿仔，拜托嘞，害死恁阿姑啦。迄当阵吼，我伫咧阿仔因局长面头前吼，当然敢挂保证哦，讲陈琳的走去，一切效果我来负责，对不对？啊，即摆吼陈琳无看到啦，哎，所有警察的人拢找我托人哦。到时哦，逼恁阿姑去自杀了，我咧讲。那安尼，你唔着爱甲妈讲，叫伊较紧甲陈小姐交出来啊。我来无讲，我搁紧张咧。但恁母阿讲吼，除非将因阿甲找出来，互因一家去团圆，啊无死就免讲啦。那安尼，你敢有甲陈小姐因翁找出来？哎呦，哪会找无啦，阿姑？啊，仔甲阿祖伊啊，唔是嘛拢一直咧替你斗找。倒找是咧倒找啦，无遐尼简单找啦。黄国良伫咧台北市有三四百个了，啊，有诶去找无伫咧厝呢啦，啊，有诶户口伫咧台北市，啊，人都无住咧遐，你要倒找，敢海底咧蒙尖咧啦。阿姑，你顶一届咧讲黄国良，我就感觉这个名吼，敢若熟悉熟悉，伫倒位听过呢。感觉。嗯，但要听黄国良较简单，
四个嘛，听得去听啊。阿仔讲吼，去弄到陈林迄个人啊，原来是叫黄国勇啦。对啦，黄总经理的名吼，嘛叫做黄国勇，敢讲？我弄到伊，佫害因囝脑震荡。我本来就应该当面甲下一个死的嘛。对啦，阿舅，啊你唔是有陈小姐因翁的相片，你摕来给我看一下。有啊。有这个出来见。吼，果然是伊吼。这个人你熟悉哦？阿舅，伊是阮公司的客吼。假使讲吼，你若是甲我讲你要找的人是伊，安尼早就找到啊。哎呦。互相安慰来作伴。国良，把资料填好啊。哦。喂。吴总经理哦。我是张淑君啦。哈，张小姐，你好，你好。吴总经理，你迄天不是讲要当面甲陈小姐回信的？我即卖已经找到伊啊，你是不是要甲伊见一面？真是的。啊，好好好，我随到位吼。就来，有客户敲电话约我出去见面，我出来一下吼。总经理，你敢那足急要陈林见面的吼？不是啦，啊都吼公司还有代志要处理，我再去赶回去。安尼会去耽误着你的时间的。袂啦袂啦。歹势啦，啊我妈吼去找陈林来，应该随要到啊。那无你先点一杯饮料，我来去洗手间一下，明天吼咱再慢慢讲啊。洪先，洪先生，我们点什么？麻烦。一杯慢点，一杯慢点，来，好，稍等下。你别来了！走啊你！啊！你是不是变臭？大哥！
车呢哈！你来这人这么多，你是安怎共拍哈？你谁哈？我跟你讲哦，这无你的事情哦，你最好紧走，那无我让你做伙拍啦。你这讲啥？你这讲啥？我有听唔对啊？连我你要煞拍，你落车人无探听是哦？哈？你敢甲要望看卖哩？敢要望看卖哩？你靠啥？你拳头要大天了？无你谁哈？谁？要报一下你乒乓的啦！我就是这个幸福社区内面的林长啦，哈？你听有详细无？四川小名叫做文英，安那？哼，林长哦，我当作是啥物大人物嘞？一个小小的林长，嘛来管闲事？我即马报一个名，给你乒乓啦！听清楚呢。好，我叫林秋兰，是林氏企业公司的董事长。你管台去什么主管，什么当处长？你是咧骗我，唔捌看到当处长哟！我坦白甲你讲啦，你若敢来阮这闹代志吼，我也是连长，我落去咧权力头我管啦。啊，听你安尼讲起来，你最爱管代志的呢。好，好你管，来，这个查某又怪阮公啦，你管啦，你管我看。你是讲，伊是恁翁？无唔对。哎呦，你小样够刁钻的啊你呀！查甫人讲的话来听哦，屎嘛会吃的啦。四个啊，代志即摆已经发生啊啦，你怎要拍算安怎？你爱甲人负责啦。秋兰，蔡林长，你即摆是讲对唔对啊？哈？是伊来破坏我的家庭呢，应该是伊给我一个交代才对啊。是恁翁欺负人呢？你现在唔阁叫恁翁去负责啊？是伊家己三把走来诱拐阮翁呢？为什么阮翁就要负责任哈？你这查某吼，你十个反呢，十个反呢，你徛伫个遮，甲伊冤鬼宝嘛，冤袂出一个结果。你从今日，你讲一句话啦。即马陈玲吼，囡仔就生落来，你到底是要安怎处理这件代志啦？陈玲，他说的是真的吗？是我的孩子，真的是我的孩子。你这么写送啥哈？这个三八查某凊彩讲讲，你就相信哦？秋兰呐，陈林不会骗我，这个囡仔一定是我的啦。是你的又搁安怎哈？林总妈妈，我是你这个侄子啦。伊不是侄子啊，伊是阮囝。你这大声就要死哦！秋兰呐，过去哦。你安怎耀武扬威，拢袂要紧啊！我食到四十多年，真无简单，才有今仔这个囡仔。你袂用甲侮辱哦！你这个死老狗，这样来讲起来，你唔着怕死，要继续伊活去啊！我，陈林，你涉嫌非法入境台湾，请你跟我们回去接受调查。阿文的啦，去上班啦，拢是怪你啦，那不是你安尼叽叽咕咕啦，今仔都无少代志发生啦。大姐，陈林，陈林，阿仔，今仔陈林是要安怎发落？阿姨，因为是偷渡客啦。啊，阮照规定吼，爱上去收啊，明仔载送去进门，然后佫送返去台中啦。哎呦，嘿啦。小孩子们肚子饿了，可不可以麻烦你帮我泡个牛奶？哎呦，小心小心，来，你们关好来。来，快快快快快！
陈玲这边让送回去了呢，啊，你搁站念徛伫遐？陈玲，你先回去，过一段时间我就去看你。你以为你说的话我还会再相信吗？你根本就是在骗我！陈玲，我说的都是真的。你怎么样啊？当初你要回来台湾的时候，你也说你马上会再回来找我们啊。结果呢？走了之后，一通电话也没有，一个消息也没有，你根本就是在骗我。我来台湾之前，我常常一个人在想，你、我还有我们的孩子。我们三个可以过着幸福快乐的日子。我到台湾之后，我才发现，原来你是一个没有担当的男人。陈玲啊，你放心啦，这件代志哦，我已经插啊，我绝对要插到底啦。四娘，你即马要让陈玲安怎一个交代啦？这是我兄的迄个青草地啦，搁青蓝，搁青蓝，搁青蓝。姐啊，当初哦是你甲阮电话参详，讲互伊留咧病院照顾囡仔，啊，即摆人无去啊咧，而且，哎呀，对不起。台湾历史写到祖先的奋斗，台湾母亲挥甲目屎。我先喝口